没球也差一两。这个可能是老大。帅哥，他俩双胞胎吗？双胞胎。好，谢谢。哎，男孩女孩啊？还不知道。啊。擦干的没用哈，擦不干净的。像煤球抱着腿。我的七八百还有那个奶妈还要照一下了，我回去要等一整下来了。这两个真好富有意义。太忙了。擦不干净，好黑。毛巾越擦越黑，然后它还是那么黑。那层毛巾还刷了。之前是一块块黑，现在成了均黑。毛巾拿走，团子放下。